第十六题，呈上题，将四次实验的液体体积 V、液体密度 D 与密体液体质量 M 不含两桶质量做关系图，下列何图是正确的？那我们晓得这是同一个液体，那么它会有相同的密度，所以它的密度应该一样。在密度相同的情况下，体积跟质量会成正比，所以我们看到呢，选项 A 呢就是体积跟质量成正比是正确的。选项 B 呢，它应该画出的是一条横的线，因为我们的密度呢是不会变的，不管体积多少，密度都是一样的。那么选项 C 跟选项 D 呢，因为它们应该是同一条密同一个密度，它们画出来只会有一条线而已，所以选项 C 跟 D 呢也是错的。所以第十六题问我们说下列何图正确，我们答案选的是 A。